如果把时间精力全留在所谓的创业上面，都忘了自己创业为了什么。创业不就是为了所谓财富自由了以后，可以用钱去买别人的时间，为自己工作，获得更多的被动收入吗？是吧？那获得被动收入了以后，就不用那么把自己的时间再去出售了嘛。所以于是就可以有时间去他妈自己陪孩子、陪老婆、陪父母了呗，是不是？所以说我现在呢，这个状态基本上就是陪孩子，每天接送个孩子啊，然后呢陪父母啊，陪老婆啊，这个居家男啊，然后呢来这侃侃世界谈一下，然后呢把自己懂的东西跟大家交流交流啊，然后呢各位呢也这个琢磨琢磨。我反正我认为啊，不需要像罗永浩之前那么创业，那么死磕自己啊，太他妈辛苦了啊，我也不想做那种模式啊，我就简简单单的啊，用这什么响啊，用这个多找一个安静的城市，找一个这个生活环境很好的城市啊，这么一坐下来啊，又去哪儿想去哪儿能去哪儿啊，想方便玩就能去玩啊，想那个干嘛能干嘛啊，离大城市也很近，一开车啊，将来这个这个中山到深圳也就是半小时啊，因为有个大桥叫深中通道，马上就修好了。所以之前我理着币圈，我们加在一起买了二三十套房子了啊，这币圈的人好多都在中山定居了啊，也希望那个币圈的朋友们啊，也有机会来我们这个中山啊，来感觉感觉啊，那个定居啊，做个朋友啊，做个邻居啊，中山很小啊，这些币圈的朋友们一转就都能赚到了，半小时的车程啊，全部能见到。所以说这个挺好，我们呢这个玩嘛，就要玩出一帮朋友来。希望在这个2057年的时候，我还活着，然后你们也活着，然后呢，咱们呢也能这个拿个杯子啊，喝个茶是吧？这个。然后呢高高兴兴的啊，钓钓鱼什么的，陪陪孙子们啊，就是这么个状态啊。这个今天就聊到这儿吧啊，阶段性的跟大家再聊聊啊，过两天可能又聊新话题了啊，就不聊现在这个重复的话题了，但是每天都有新故事，好吧，拜拜，就这样了。